主席咸水区公所区长李黄兰，主电者周伟、傅红、婷英、尚英、婷花、燕花。 挺个叶个玉进金声接来成，时过怀金喜现真，向生的家行做敬礼意激动，热情一族感谢。 感谢咱咸水区公所咱李区长，希望当中亲临指点，感谢你，并祝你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感谢再感谢。下水公祭单位，咱也邀请台南市市议员、赖会员服务处主电者由咱蔡秘书庄玉先生，主电者周伟、傅红、婷英。 尚英、婷花、燕花、挺个、燕个，行在至关大道上，上下一体立风光。 用心的家行做敬礼意激动，热情一族答谢。感谢咱市员、赖会员服务处主电者由咱蔡秘书希望当中亲临指点，感谢伊，并祝伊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感谢再感谢。